三款虚拟机性能简单的对比。这三款虚拟机安装的都是 Win11。首先看看 VMware 的配置情况。这里的设置是4核 CPU 及 4GB 内存。接着看一下 Parallels Desktop 的配置情况。这里直接用的系统默认的4核 CPU 和 6GB 内存。为了更准确最后的 UTM， 我们进入系统里查看。可以看到设置的是4核 CPU 及 4GB 内存。先说明一下，这里只做 7Zip 23.00 Beta 的基准测试。运行的硬件环境 16GB M1 MacBook Air。现在开始在 PD 里测试。这里已经安装好了 7Zip。开始基准测试。PD 总分为 22.589， 压缩 27.117， 解压 18.061。估计是受外接磁盘的影响，如果是高速的内置 SSD， 相信速度会更高。现在来看看 UTM， 把窗口拖过来，给 UTM 一点时间，这里没有进行任何快进。开机的过程花了20几秒，好了，进入系统了。这里打开设置。首先把这些 bodyguard 关掉。然后打开浏览器。打开 7Zip 官网。下载 7Zip ARM64。看到没，隐形保镖出来了。光安装花了近1分钟，再确认一下版本，开始基准测试。这里的过程就快进了啊。UTM 总分为 16.849， 压缩 20.548， 解压 13.149。 最后来看看老大哥 VMware 最期待他了。
这开机速度还可以吧？还是一样，打开 7-Zip 官网下载软件，确认一下下载的版本。开始安装，这速度就很欣慰。同样的，确认一下版本，开始测试了。VMware 总分为 20.063 压缩 24.793 解压 15.333， 相对来讲 UTM 得分最低，可能是受其模拟磁盘性能的影响。然后 VMware 是免费的里面性能最高的， PD 总分最高， MacOS 上最佳的虚拟机非它莫属了。这是最后的总结，说明一下，以上三款虚拟机我都安装在外接磁盘上。感谢观看，下期见。